见过长宁郡主。于大人要见我，所为何事？郡主，想来您也知道虞姬水粉铺的事。下官此次前来，就是想求郡主帮那几个毁了脸的人看看。那几人一口咬定，若脸不好，便让小女待在牢中。所以，你想让我帮你治好那几个人？于大人知道令千金开的虞姬铺子对面是谁家的吗？于大人是不是求错人了？求郡主怜悯，下官已经年迈，膝下就此一女，求郡主发发慈悲心。你不必多说，你走吧。叨扰郡主了。你可以去找杏林堂的长春大夫试试。多谢郡主。你是说凉州的一切全毁了？是，但万幸的是，咱们唤出了陈潇的妻小，陈潇便自己扛下了所有，没有牵连到殿下。殿下，您看，这是给太子的，怎么在你手上？凉州被查，主子不是怀疑有内贼吗？属下就派人监视着咱们每位谋士和大臣，没想到还真有收获。这封信是在赵淮安院子外截获的。难怪本皇子让苏月卷抄一份苏毅的罪证，他却借口苏月受伤了。天下哪来这么巧的事？既然知道内鬼是谁，就好办了。你听说魏小姐与季三公子定亲的事没有？本宫的话你根本没有放在心上。本宫让你多与魏小姐接触，得到了他们的支持，你就算没有了蜀都的势力，也能与太子一较高下。可你是怎么做的啊？你看看你现在，要势力没有，要钱财也没有，文比不过太子，武斗不过景王。本宫给你铺的康庄大道你不屑走，偏要自己去撞南墙。从小到大，他都是他顾宠夺权的工具。回儿，母妃知道你对苏家那丫头有些心思，可现在她与景王有婚约，你只有得到那个位置，你才能得到她。我知道该怎么做了，有个法子让这亲事不得不推迟3年，还能让季逵手中的3万城防军群龙无首。主子是说，属下这就去办，一定要悄无声息，千万别留下隐患。主子放心吧，无息无色无味，没人能发现。最近商会的人还有上门找麻烦吗？没有，自从我上门为那几个病人治了病，说是小姐您的方子后，他们都知道您是东家，也就不敢上门滋事了。那就好，咱们的药材已经开始种了，以后买药的成本还会节省些，多招点人手，您一个人太累了。是，都听小姐的。对了，虞姬脂粉铺子被毁容一案，您老听说了吗？不但听说了，老夫还去为这些人诊治了。经过这几日调理，红疹消了，但以前被抓破的可能会留疤。对方说了，脸部恢复如初，就绝不松口。只是可怜了于大人，为了女儿，整日在这几家门前打转，低声下气，受尽白眼。为了女儿磕头道歉都没用。拿纸笔来吧，制成膏，每日涂抹脸部，最多半月，不但疤痕会消，肌肤更光滑如新。我只当可怜于父一把年纪，还得为女儿奔走。小姐真是大善呐。小姐，于半夏如此针对您，您何必帮他？是可怜于大人，这一次私盐案能如此顺利，也多亏了于大人提供了一些证据，就当还他一个人情。